高端住宅木工差异有3个点。第一个，在五金类的地方，过去我们使用日本的五金，隐藏门五金后面有个插销，需要去做敲击的动作。如果遇到经验比较不够的师傅，就比较容易漏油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全面改用英国的品牌做这样的呈现，只是门片上开启的动作。我们公司呢，目前统一使用的是日本进口的 lamp， 它在木座柜上的锁点可以比较多，也会比较牢固一点。包含我们之前所介绍过的坐式轨道的一个概念，从侧边就会看不到我们的五金。那第二个点是什么？这个东西是我们使用统生类的板材，称之为木芯板。我们使用的品牌呢是一品建材的木芯板，表皮是属于科技版的一个呈现，耐刮耐用，硬度也比较高。第3个点呢，就是我们的木座。木座的好处就是它可以做出不同层次的呈现，例如这个开放柜中间夹的是我们铁件的层板，木座结构可以先预留插销的地方，上面都有留完整的灯线，用木座铁件的结合，可以创造出不同的层次以及不同厚度的设计感哦。